对于我来说，我挺喜欢这个字的，就是我觉得它很平稳，包括自己的情绪或者工作状态，其实这一年都是在一个稳中进步的一个感觉。每天都有工作，每天工作可能要跑到不同的城市，然后可能醒来以后拉开窗帘，哎，我好像在杭州，我好像在上海，还觉得蛮有意思的。但是你要说最大的变化，就是可能我会对以前的规划不太一样吧，因为现在可能就会觉得说自己有一种义务，或者说这个责任就是，我要成长了。我这一辈子吃了太多的苦，承受了太多的失去，我不想再受伤了。它其实相当于是我完全是自己决定的第一个戏吧。我在看剧本的时候，是我第一个说我要接它，它其实有一种赌的成分在。如果它播的可能不好，就是我自己也会很伤心。但它播好了，所以就是证明当时其实我自己的选择是没有错误，会更给我一个坚定的信心，是以后无论我看剧本或者我在决定一件事情的时候，我还是可以听取自己的一个想法。不是想杀我吗？继续啊！我看看你们到底还能耍出什么花招！刚拍的时候我真是觉得很不容易，因为导演们秦导也是相当于这是第一次拍这种类型的戏，大家网上都会评论都是女性导演又是很年轻，没有拍过这么大的戏，其实都在唱衰，然后又说杨紫又是拍古装戏又是古偶，然后说什么反正各种评论都有吧。然后其实我那个时候的压力也是会有些大的，我会觉得其实成败就是在此一举。其实我们前几集是节奏很慢的，我也有在担心说会不会大家在这个快节奏的时代，我就是看2集定生死。所以当前几集播出，其实大家的评价都是正向的时候，我非常的激动，因为我觉得观众朋友们真的太好了，大家有在说，杨紫她进步了。因为可能我前2年有2年停滞的时间，就是那2年没有戏播出嘛，然后可能有一些作品播出以后，大家褒贬不一，所以今年长相思的播出对我来说是一个莫大的鼓励跟肯定。苍玄他是权力是第一的，虽然他很爱我，他是我的哥哥，但是在权力面前，其实我认为他要比小妖重要，所以可能他不是小妖的首选。然后其次，相柳他是一个也是事业型，而他的立场其实跟小妖是不一样的。那如果生活中找一个跟自己立场不一样的，就这种敌人也好，或者怎么样也好，始终也不会走到一起。就哪怕你跟他惺惺相惜，但是要过日子嘛。涂山璟他是很适合过日子的，但他在某种程度上来说呢，他又很听话，听他家里人的话。所以可能说生活中你如果让我可能选的话，我会觉得丰隆还挺有意思的，阳光可爱大男孩，跟他相处还挺开心的。我经常看到观众或大家说，你为什么不接这种不接那种？因为市场的本子其实就是这么多，然后我们又不是编剧，我们又不能说我们决定说我想演什么就有，我们只能说在现有市场里的剧本，我们去选一个最好的去演，其实就是这样。演员永远是很被动的，当你规划好一切你想演什么的时候，我觉得更多的时候有自己的努力吧，其次运气成分也很大，你不知道你能不能碰到这个题材，然后比如你碰到以后人家想不想让你来演，双方的一个选择嘛，其实我觉得这都很难的。我接戏从来没有说我一定要演什么，就是这个本子如果打动到我跟以前不一样，我就会接。在我的世界里，我的认知，我从来不会给自己的戏定为古偶、现偶、什么正剧，我没有这种。在我的认知里面，没有任何说你这个题材是好或者不好，我不接，我没有的，我都可以，就是我只看本子。
然后跟30岁之前的自己是另外一个阶段。可能以前会，比如说这种可爱的角色，我也可以，那现在可能想演一些更多不一样、复杂的，慢慢拓展自己的一个舒适圈吧。可能就是对人性的这个理解会比以前更加的清晰了。以前我觉得你是好人，你就是好人，然后突然你这个好人做了一个坏事，我就会觉得你怎么会是这样？但是可能今年经历了很多事情，会让你觉得人性是复杂的，就会让自己心态变得更加平和，而不是说像以前知道一个事情就为什么不会了，现在就会 OK， 知道了。经历挺好的。因为你不去经历这些，你可能永远活在一个温室下，可能有一天当你面对这些事情的时候，你会接受不了，反而早经历以后，你会觉得啊，这些都是小事儿，没什么过不去的。这2年就是我也会经常看到网上大家对我的评价，无论是演戏或者是什么，那可能对我外貌的评价或者是说一些其他的评价，我没有那么多的在意，因为我觉得它伤害不到我。所以只要我觉得我心态上是很快乐的，把那个圈子打开以后，你会发现哇，原来世界这么美好。我老跟人家说，我会说人生就很像一场游戏，你出生的第一天，其实我们就在玩这场游戏，到你死的时候，其实什么都带不走，但是这个过程其实是很重要的。那我们就尽情的玩这场游戏嘛，在这场游戏里面，我尽量的去完成每个关卡，然后把它变得更有意思一些，我们来把这场游戏从始至终的玩得完整一些。